我们立法院7月16号有没有决议要邀请总统来做国情报告？我刚才已经报告了。有啊，有决议嘛，对不对？我是跟你跟委员有没有决议？有做决议。很好，有做决议。现在15条之后的第一项已经违宪了，已经没有案可稽了。所以，如果立法院邀总统来，还再做一次决议喽？没有决议的，你只有第15条之后的第二项在处理。现在我们还是可以邀请他啊。15条之后的第一项、第二项，请众委员可以仔细去了解。我看过了，之二的问题是出来说你不能指定范围了。来，李律师，那林律师呢？也是因为没有强制性，可是可以邀请秘书长。你不要忘了啦，你仔细看呐，你这本报告是你出的，是我写的，没有错。OK， 可以了，可以了。你要我讲，你这样我不知道答你。我本来有什么问你就怎么答嘛。立法委员应该自己要有一点自信，而不是说今天执行什么，可能觉得是不是自己专业度不够，然后要请律师来帮忙一起围殴官员，这个是大可不必。每个律师或每个官员都是学有专精，都是社会上面很的人才啦。但是国情报告是你情我愿吗？刚刚我们秘书长说现在国情报告是总统主动哦，立法院只能被动，这是宪判的意志吗？是不是这样？你刚刚是这样讲？错，他说你的什么没错？什么是只有总统主动？根本是双方都可以表示，但是接不接受在于对方。总统可以硬要来立法院报告吗？可不可以？周委，我这样报告好不好？因为他是被动的情况，因为两总统要来，没有宪法的意义。我先问你嘛，总统要来报告，立法院可不可以不接受？可以，可以。立法院邀请总统报告，总统可不可以不接受？已经没有了。什么叫已经没有？也是可以嘛。那一项已经违宪了。不是违宪了，来我们看一下哦。来，两位大律师，刚刚我们有一个条文哈、哦。其实宪法，我们立法呢，第15条之1。原条文是写得啊，但是修改之后呢，都变成应啊。15条之1为什么大法官说要判说他违宪，把得改成应？李律师，你的看法呢？我觉得问题点应该是在定义的问题。好，如果我们不用主被动来说，我觉得关键是在于没有强制性，没有强制力嘛，对不对？好，那林律师呢？你认为原来宪判说15条之1不合违宪？主要是把原来的15条之1的德改成应，对，我可以简单讲一点点哈，因为这个部分其实会涉及到大法官在谈这件事情的根本的原因，它主要是在确保权力分立的部分。是的，它涉及到宪法机关的时候，他认为宪法机关的权力义务应该由宪法来定，而不是由立法院来定。好，所以用法律来定。所以在这一次之所以会被认为是违宪的状况，是因为立法院透过立法院职权行使法去增加宪法机关本来在宪法上所没有的义务。好，来周秘书长听清楚了哈，这次会因为违宪，是因为修法呢把增加的宪法机关没有的义务。好，来我先问你，我们立法院7月16号有没有决议要邀请总统来做国情报告？对，有没有？是7月16号有啊，我们又会做成决议了，有没有？党团协商，我刚才已经报告了。有啦，有决议嘛，对不对？我是跟你跟委员有没有决议？有做决议，很好，有做决议。现在15条之后的第一项已经违宪了，已经没有案可稽了。所以，如果立法院邀总统来，还再做一次决议喽？没有决议的，只有第15条之后的第二项去处理。现在我们还是可以邀请他啊，我们可以根据我们宪法政修条文可以邀请他来，只是他同不同意他的事情啊，对不对？减刑法第十五条之后的第一项、第二项，请众委员可以仔细去了解。我看过了，之二的问题是出来说你不能指定范围啦。宪法上的义务，秘书长，立法院他不，我们不能指定范围，说什么国家大政方针啊、重要政策不能指定范围啦。请教两位律师，你认为宪法意思是不是说我们可以邀请总统，但不能指定报告的范围，是不是这样？来，李律师，是不是？强制性，而且不能指定范围。那林律师呢？对我的理解是因为没有强制性，可是是可以邀请的。对，好，那我们接下来往下看哈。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秘书长，你不要忘了啦，你仔细看呐。3月20号你自己的对本委员的报告，你说什么？前阶委员提案就是指翁委员的提案呐。现行总统国情报告有所不同，除了将德改成英，意而语呢，前述宪法征条文第4条第3用语不符啊。
你也讲了嘛，我们的修法就是把德改成英，所以你就暗示了。还有呢，你说是不是说国情报告的询答方式，美国德国美国法国未见采及时问答，你就告诉大家啦，其他国家也没有及时问答，你有没有这样讲过？这个国情，这是不是你的报告？那个国情报告，我先问你，这本报告是不是你出的？这是我写的，没错。好 ，OK， 可以了，可以了。下来，你要我讲，你这样我没办法答复你。我本来有什么问你就怎么答嘛。不，你我你我就问你这个报告是不是你写的嘛？你说是，可以了。要说明我为什么当时的写谎。我们未来如何确保调查权合宪啊？我请教两位律师啊，来，李律师，宪判九，他说这个调查权是不是限定于院会，不得交由委员会来行使？来，请问李律师好了，林律师你比较近，没有错嘛哈？李律师呢？你认为未来我们委员会可不可以行使调查权？委员会要以院会的决议行之。好，秘书长，这个我们未来呢要对特定的议题啊来判断有没有重大关联，这是我们后续修法上必须研究的。好，那我请教一下，目前我们已经成立哪些调查小组？委员会层级，我刚才已经报告过，已经是交通跟经济啊。好，我问你，你跟他报告，我现在问你，你跟我讲啊，有交通跟经济，好不好？那这两个委员，这两个委员成立的调查组还能运作吗？我会请幕僚跟召集委报告。报告什么？可不可以运作？他会依照现任的观念去跟他报告。我要问你，我现在是问你嘛，可不可以？有没有效？要不要继续运作？我只能跟中委员报告。我们的幕僚会依照宪法的意思，你是中务员，你要恪遵宪法。你的上次的报告也讲了，那可不可以继续运作？可不可以继续运作？照宪法法庭有他有做的一个决议，我们幕僚会依照这个那这所做的这个裁判跟就是闪躲嘛。召集委没有，我没有问你的意见，那你认为可不可以运作？会跟召集委报告。好了，往下看，大家都看得出来了啦，你的态度很明显了。人事审查的规定有没有合宪？日程的规定要不得少一个月，要五天前，这个有没有合宪？程序上并没有违宪。很好，程序上没有违宪，所以，好，不能消息的不审查或党派委员全部否决。那如果说是这样子做的话，有没有违宪？这里所谓宪法所不许，当然会按照这个状况去处理。我只跟中委员报告实务，监察案632号解释以后，宪法所不许监察也是六年没有经过啊。好，来我们看一下，接下来我们本院要做人事同意，要书面提问，要公听，要询答，要表决。新法下哈，这些没有违宪的部分的审查时间较长，有没有？你们已经评估要花多少时间了？有没有评估过？因为他刚才我报告过，因为他分别，所以我们正在计算。幕僚没有权利跟你一定要确定哪里，我们会有作业帮你什么时间点？我是说流程需要花多少时间？可不可以先算一下？可能要花两个月，还是花多少最少的时间？有没有算过？要按外面麦克风啦。只要在分别的处理的时候，到底要多久？不过他有规定在最低的时间嘛？对，请你把最低的下限时间算出来，好不好？一个星期内给本委员会。可以。啊，可以，谢谢。好，我们往下一提走啊。处长吧。好。高处长，你就把以前那一个整理资料给。来，两位律师，你认为这是宪判的理由书当中，宪法法庭认为我们这次的扩权法案立法程序有没有瑕疵？请问林律师，你认为在宪判主文当中有没有说有瑕疵？从宪判主文没有特别提到，可是你看理由的部分的话，它其实是有具体的提到，好，他认为是有瑕疵。有在71段、73段跟75段，那李律师呢？你认为宪法法庭是不是认为我们这个立法有瑕疵？立法程序有瑕疵，只是没有到底对出宪法程度。秘书长，你是不是同意虽有瑕疵，但未到违宪的程度？我不认为。我不认为。你是认为违宪？我不认为，因为你要问我的时候，对啊，我说是不是有瑕疵但未达违宪的程度？你说你不认为，那认为你是认为违宪喽？我是这样的认为，国会有自立的规则，国立有自己定的规则，所以有没有瑕疵？没有瑕疵，我个人认为没有瑕疵。OK， 好，你个人认为没瑕疵，不要忘了哈，你说你要恪遵宪法哈，宪判哈只有四宪机关能够变更。请你记住你刚刚讲的话。好，谢谢。我刚才讲过，我问你最后的结论，
请准备议事规程的日程呢，对于人事案处理一周内提给本会，让我们了解根据新法未回信的部分最低下限有多少时程，可以吗？好，那至于第二个说要检讨可能的议事瑕疵，既然你不认同、不接受、不服从，不认为你必须按照公务人员誓词当中恪遵宪法，那我也没有你的办法。谢谢。我是说，我对律师真的没有任何仇恨，因为我从小就在律师的家庭长大。那律师本来就是为他的当事人讲话，这也是一定要的。好，但是我只是觉得说，如果这样子的话，立法委员应该自己要有一点自信啦，而不是说今天质询什么，可能觉得是不是自己专业度不够，然后要请律师来帮忙一起围殴官员，这个是大可不必。好，那我还相信每个律师或每个官员都是学有专精，都是社会上面很的人才啦。但是我还是这样啦，我知道我还是依据立法委员该做什么事而去做。好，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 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